让我看看。在八百公尺。你喂养羊啊！你可不可以认识算啊？他妈，你一开口我就想打你。真的是，处处都不见你的脸。时候已倦你了思念，去见不能妥协。时间我轻的说，别再逼，太长了。我养羊常常错。我想找到你，亲吻你的脸。干嘛？怎么把你放下来啊？双手抚摸你的背，我多想找到你。哇，次数不到一百耶，那你在干嘛？你要改名成陈旺旺吗？他陈旺旺吗？再继续执行。那他去还是导航哈？不是人家导航到住家。在三百公尺处，我只是想知道什么时候下匝道而已。当然。我只是懒得切掉。你懒得切掉，你还怪他继续执行啊？啊，这么简单的逻辑还需要讲吗？我又不是没逻辑的人，很难呀。那这样子好去提醒啊，他妈你就不要导航啊，奇怪。嗨哦，向左转。学我，温柔婉约，你都学我。温柔婉约，你温柔婉约。对呀、啊。屁呀、啊！我长袖善舞。你写啊？彩彩，目的地是在您的右手边。彩彩，让我玩彩彩。转南，然后您将抵达您的目的地。他好吵。到达目的地。你也很吵。彩彩，我记起了过学府。过年一定发，靠呀！